多肉种植视频。多肉脱土后晾根一至两天，修剪须根，倒出萌萌肉颗粒土，多种组合 40% 颗粒，添加白药、小粉药防虫杀菌，花彩肥促进光合作用，搅拌均匀，陶粒铺底，防烂根，渗水好，放土铺至盆口处，打理出一个豁口。移苗种植多肉植物，铺上铺面时主要保湿玫瑰，防虫进入土中，毛刷气吹打理花盆绿植，潮土上盆后不需要浇水，可以打湿铺面，一个星期后对营养液浇透水。萌萌肉多肉专用颗粒土，以进口丹麦土为原料，多种颗粒配比，干净透气，渗水好，不脏手。萌萌肉颗粒土，为多肉安家。